好，富里乡公所举办七夕情人节及新住民乡见欢音乐会，活动是以情人节为主轴，那么也搭配现代的乐团表演以及趣味的夫妻默契考验的活动，为现场带来一场既传统又新颖的七夕盛宴。富里乡公所举办七夕情人节暨新住民乡见欢音乐会，活动以情人节为主轴，搭配现代乐团表演及趣味的夫妻默契考验活动，为现场带来一场既传统又新颖的七夕盛宴。啊，善良也热爱工作，安尼对啊，安尼善良甲热爱工作有同款无？啊，甲爱报是同款无啦？啊，安尼就对啊，啊嘛是爱放一个啦，哦。透过有趣的互动游戏，夫妻们展现了彼此无需言语便能默契互动的奇妙感应。13对的夫妻在鹊桥的陪衬下看起来格外幸福，也彰显了爱情的甜蜜和欢乐。利用这个机会啊，我想，给我们这个我们辖区里面我们乡亲里面的模范父母亲啦、啊。我们跟他学习一下，也跟他祝福一下，我们给他们掌声鼓励一下，好不好？谢谢，真的、啊、能够这么长久哈、哦，这个一起的携手共创哈、哦，同甘苦啊、哦，这个经过几十年的一个岁月啊，都一样的过着一个夫妻间谍情深的一个氛围啊，真的是非常的不简单哈、哦。所以今天我其实最主要的意思是说，虽然我们这个。不管我们在我们那个富里乡啊，位置在哪里啊，我们永远都是要过着快乐的日子哦。不管你是几岁，我们永远都过着一个快乐的一个日子啊。所以，我们今天特别举办我们七夕情人节这一个活动啊。活动现场有别出心裁的情人节装饰，从牛郎织女鹊桥相会设置到各式各样的浪漫布置，七夕情人节活动不仅拉近了夫妻之间的感情，更拉近了乡民彼此间的距离。记者高双双富里乡采访报道。